平，武功赫赫，四方威名，先皇殿驾，新皇登基，改元奉宝，万象更新，布告天下，贤使闻之，受喜。李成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恩浩荡，论功封赏。梁王妃护驾先皇有功，晋封怡靖皇后。枢密院副枢密使杜志安，为国尽忠，屈劳鞠躬，封左国大宰相。千金杜思雨，仪德典范，美名远扬，封兰贵妃，择日进宫完婚。内东关防御使袁月缺，屡建奇功，智勇双谋，晋封内东关节度使。内东关团练使荣子期，沉稳多谋，明德有功，一晋侍卫亲军都指挥使。内东关副团练使魏浩，忠心护国，退敌不怠，一晋侍卫亲军都尉副指挥使。于如故，谢皇上，万岁万岁万万岁。皇上，杜宰相求见。宣。是。宣左国大宰相杜志安觐见。老臣杜志安叩见吾皇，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老臣有一要事启奏，还望皇上切勿责怪老臣。但说无妨。皇上论功行赏虽是考虑周全，但是群臣们对袁月缺受封节度使一职有所威严呐。哦，朕倒是要听一听朝臣们到底对朕有何异议啊。皇上，群臣认为袁月缺资历尚浅，不足以担任守城主帅之职，戍守北疆，理应派一老将出任此职，方能确保我边疆安全呐。宰相大人，此言差矣。袁月缺曾经随朕驻守过内东关，与敌军多次交手，若论作战经验，这满朝文武上上下下还有谁比他熟悉当地情况？群臣中还有谁更适合担此重任呢？皇上，此乃朝廷大事，老臣当遵皇上圣意。但至于家事，臣斗胆冒犯皇上。宰相大人可是对思雨受封贵妃之事有所微词啊。皇上，所谓君无戏言，皇上曾经许下承诺，
一旦登基便封思雨为后。如今为何皇后尊荣，皇上却赐给了袁月筝？袁月筝本为梁王妃，朕既登基，她理应成为皇后。更何况她曾经舍命为先帝挡下一剑，她有恩于皇室，于情于理她受之无愧。可是皇上，皇上当初可是与思雨有婚约在先呐。是，朕虽是承诺要娶思雨为妻，可从来没有答应过立她为后。况且你已贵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大宰相，思雨也入宫奉了妃，岂有食言之说？朕希望你能够明白，袁学士他已经辞官复归，就算袁月筝被奉为皇后，他也不会对你们杜家有所威胁。哼，既然你已经身为宰相，理当以国家大事为重。朕今后的家事，还望你勿再过问。啊，老臣不敢。你这个逆子！爹！你听我解释嘛！你不用解释，叫你去辞官，你反倒封个节度使回来，我不打死你，你让我怎么有脸面对先皇？我，哎呀，爹，我这么做，我也是为了先皇啊！你还敢胡说？我，爹，你听我说啊，你放手。我们总不能为了个人恩怨而置国家安危于不顾吧？再说了，爹，就算你不认傅林这个皇上，我们也得为黎民百姓考虑一下呀，是不是？我打死你！让国家动乱的元凶就是他，你在他的朝廷里当官就是不忠，不听父母之命，你就是不孝。我打死你这个逆子！求爹爹原谅月缺，不要再打了。嘉玲，你让开，让我好好打死这个不忠不孝的逆子。爹。请爹爹替嘉玲说一句，月缺说的也并不是全无道理，大家都不在朝为官，那么谁来驻守边疆保护百姓呢？哎呀，对呀，爹，皇上答应让我带双亲赴北疆就任，刚好我们也可以到那边去躲个清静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我不去，要留征儿一个人在京城，我死也不去。岳母，小师傅，这是正儿的凤袍，我想亲自给他送进去。正儿无福消受，你还是请回吧。岳母，听说正儿他已经醒了，恳请您让我见上一面，好吗？月正还在养伤，不宜打扰。你还是请回吧，小师傅，我求求你们，就让我跟侄儿见上一面吧。夫人，小姐说愿意见。正儿，谢谢你愿意见我。你的伤怎么样了？我身上的伤没什么。这是我当上皇帝为你做的第一件事，我希望你能收下皇后的礼服。
你不需要为我做任何事，放我走吧。正儿，我知道。我知道这一次伤你伤得很深，这些都是事实。但正儿，你还能相信我对你的心吗？你该让我死的，这样你记忆里的袁月正一直都是爱你的。我怎么会让你死呢？的我给不起，我还有要给你的东西吗？都还了，没有了。有，你答应过我要生三五个皇子和公主的，对吗？还有我们一起白头偕老的承诺，还有你的心，这些都属于我。凤莲，你爱杜思雨吗？如果你说你爱他，我会为他觉得很可悲；如果你说你不爱他，我会看不起你。月城，我已把所有的爱和执着都还给你了，如果你可以放我走，我会很感激。不，我不会放你走的，我只会把你留在我的身边，只有这样你才能够知道我对你的心。那我没有话要说了。你好好休息吧，我先走了。